咪咪，看我镜头。可以。嗨，小家伙，可以给你猫拍吗？不说话就有答应了哦，给1是吧？嘿，就在这。哇，这个光绝了！转头。不错，拍2张。过来。哇，漂亮，我知道。这么认真的洗脚吗？臭不臭啊？你看你站起来还没有那个路墩高哎，这不可爱的话。